婚夫秦燕又一次丢下我逃婚，去照顾流产的小青梅魏小月后，我烦了。听说他正拉着小青梅的手哭喊着：“小月，你别伤心，我们还会有孩子的。”我笑了：“爹，你这就是你的好女婿。”我爹脸色铁青：“你和林烨的事，我答应了。”后来小青梅满月了，身子好了。秦燕找我：“双儿，上次是有紧急情况，这一次我定娶你过门。”我指了指头上的心腹发髻，他傻眼了。我和秦燕第二次大婚的这天，我还没踏进喜堂，就听见大公鸡打鸣的声音。这办法我不陌生，上一次他逃婚，秦家就企图用这种办法糊弄我过门的。而这一次显然他又逃了，看起来还是秦家上下商量好的。毕竟上次他逃婚，因为迎亲的人不对，我爹娘知道他们的意图后，直接就没让我出阁。而这一次他倒是亲自去迎亲了，可半路上迎亲队伍不小心撞到人，停了一会儿。想来人就是那时候跑的。知道秦家的意图，我刚要跨过火盆的脚立即收了回来。本来热闹的气氛瞬间安静了下来。喜婆在耳边焦急地催促我：“新娘子，快跨火盆啊，可不能错过了吉时了。”有什么关系，正主都不在，一个吉时而已，错过就错过了。我嗓音轻轻柔柔，仿佛在说一件再平常不过的事情。哎呀，无双啊，今日燕儿有非常重要的事情，这才缺席的。听声音是秦母，她软硬兼施，语带威胁道：“你这都已经来了，总不能再回去，我们秦家名声不好，你们萧家也晦气不是？你们秦家都不怕晦气，我怕什么？”我抬手掀掉红盖头，露出清丽绝伦的脸，缓步走到大公鸡面前。我只听说过南方病的起不来了，为了冲喜才用大公鸡代替。怎么，秦燕突发急症，病入膏肓了？我挠了挠大公鸡脖子上的毛发，看着端坐在上首的秦父，秦母笑道：“不会明天我就成小寡妇了吧？”秦伯父，你们家一直瞒着秦燕的隐疾，可算是骗婚。我拍拍胸口道：“还好，还没拜堂，我的人生还能挽救一下。依我看，这婚事还是算了，我对做寡妇可没兴趣。”说完，我朝他们一挥手，好像没看见秦母气得青筋暴起的额头，转身就走。站住！秦母叫住我，我出于尊重停了下来，就想看看他有多无耻。他起身走到我面前，突然露出讨好的笑：“无双，你看今日确实是秦燕的错，你先意思一下碗里，等他回来，我们定好好教训他，替你出气。”不行，必须他本人与我拜堂。我拒绝受这种窝囊气，还没进门就被夫君怠慢，成了满府满城的笑话。以后我宁无双还如何在烈阳城混，岂不是走到哪里就被人笑话到哪里？本来上次他逃婚的时候，我就拒绝与他成婚了，要不是我爹坚持。我念着他上次确实是因为妹妹秦书被人掳走，情急之下逃婚，这才给他一次机会。没想到他蹬鼻子上脸，这次竟然直接现场逃婚，真当我宁无双是什么好说话的人了。秦母见我油盐不进，不知所措地看向秦父。秦府无奈，来人，去把大少爷找回来。我见秦家的人出去找人，朝人群中看了一眼，然后就收回视线，找了一个凳子，好整以暇地坐下。我倒要看看秦燕到底有什么10万火急的事情比人生大事还重要。秦家派出去的人很快就回来了，我手里的一盏茶还没喝完呢。我冷笑，说明秦燕就在附近，根本没走远。他想干什么？这是我还没进门，就全家合伙给我下马威。那人凑近秦父耳边小声耳语着，只见秦父脸色像调色盘似的变来变去，激动又担忧，看向我时则是心虚不已，随后又塌下肩膀，看起来颇为失落无力。我心里奇怪，却没有非得问秦燕在干什么，只笑着问：“找到人了吗？”没有。秦府面上陪着假笑，眼里却有些对我的怨念：“侄女，这一时半会也找不到秦燕，你看还是先拜堂，等秦燕回来，咱们补一个礼如何？”不如何？我轻敲着桌子，一招手：“阿离，你讲讲跟着秦家人都看到了什么？”阿离抱拳：“是，主人。”属下看见秦公子在长春街的小月布庄里拉着一个女人的手说：“小月，你别伤心，我们还会有孩子的。”阿离戏精上身，竟然又哭又吼，让在场众人忍不住发笑。他表演结束，随后抓耳挠腮，表情甚是迷茫地说：“主人，
我实在不明白秦公子话语里的意思，于是扣了一个鼻子问了。原来那叫魏小月的女子怀孕了，可今日不知为何竟然不小心摔了一跤，流产了。他们还说秦公子是魏小月的夫君。我挑挑眉，斜眼看向秦父秦母，外室流产确实是头等大事。来赴宴的宾客全都震惊了，大多是觉得秦家不厚道，秦燕不是个东西。我顺势落了泪，原来秦燕早就心有所属，既然如此，你们为何还要替她求娶我？害我被秦燕一次又一次的耍弄。说着，我哭得越来越伤心，甚至直打嗝。众人都怜悯地看着我。既然秦燕已有家室，我自然不便叨扰，就此告辞，以后我与秦燕再无可能。说着，我冲到花轿里坐好，阿离声音洪亮地喊了声起轿。轿夫们愣愣地看着阿离抖了抖一袋子金叶子，连忙抬起花轿飞奔离开。等秦家人反应过来的时候，我已经被抬出数丈远了。那些抬嫁妆的汉子也不甘示弱，尽心尽力抬着嫁妆跟在后面。轿子行至长春街头，我终是觉得憋屈，停一下。主人有何吩咐？阿离走到轿子边，恭敬地问。去布庄。阿离会意，一挥手，全都跟我走。随后轿子就动了起来，我也感觉到换了方向。在布庄门口停下后，我拎着裙子直奔布庄后院，想拦我的伙计下人都被阿离挡了。布庄后院着实不大，一个小天井，后面2间屋子。秦燕此时正搂着魏小月哄着，魏小月时不时娇羞地笑着，两人可谓是郎情妾意，要不是魏小月刚流产，恐怕已经在床上了吧。我撇撇嘴，坏心眼地打断他们，夫君啊，你的大事办完没有啊？我来接你回去拜堂了。秦燕闻言，吓得立即松手起身，不敢置信地看着我。魏小月猝不及防，扑通一声，头就撞在了床头架上。啊！她痛呼一声，秦燕这才发现刚刚忽略了她，连忙重新搂着她，轻柔地帮她揉着撞到的后脑勺。等她安抚的差不多了，她帮魏小月掖好被子走了出来，拉着我就往外走。边走，她边不耐烦地说，不是说了有事，你跟大公鸡拜一下就行。我不喜那些繁文缛节，你也不是不知道。到了布庄门口，她放开我，小月刚流产，你最好不要出现，免得刺激到她。我一个正妻，要给她一个外室让路。我指着自己，不可置信地问，这个男人是不是脑子有病？凭什么觉得我会听他的呀？什么正妻外室的，你们都是我的女人，在我这里你们都是一样的。他理所当然地说。不知为何，我有种不好的预感，揉了揉抽痛的额角，疑惑地问，我有些好奇，像我们这样的女人，你还有吗？有啊，上次我逃婚，就是因为之前戏耍了那土匪寨的女寨主，她知道我成婚，不甘心就掳了情书。好在她的要求也简单，只要逃婚，陪她在山寨住半年就好。我再次开了眼界了，所以我们的婚期推迟半年，不是什么你受了重伤要疗伤，想以最好的状态娶我，而是你要去陪那女寨主谈情说爱半年。秦燕脸上终于流露出了一抹心虚，我也不是故意骗你，就是怕你不同意，到时候不仅情书有危险，那女土匪肯定也不会善罢甘休，指不定还会找你麻烦。她声音响亮地说，我也是为你好啊，那我还得谢谢你啊。真没看出来，小时候那个人畜无害的秦燕竟然成了个海王。我到底造什么孽了，竟然成了他的未婚妻。不过没事，还好在成婚的最后一刻发现悔婚，还能悬崖勒马。虽然有些缺德，但是我得感谢魏小月啊，流产的真是时候。行了，我已经充分认识到你的特性了。我拍拍他的肩膀，本想跟他说清楚，我们退婚了，以后桥归桥，路归路，咱们走着瞧。谁知他却说，双儿，我知道你是最贤惠不过的女人，实在不忍心伤害你。他们我只会养在外面，绝不会带回家的。我看着他那张满含怜惜的眼神，浑身抖了抖，真尼玛的恶心。谁告诉他我是那种能容忍他外面桃花朵朵的贤惠女人了？我本来只是想亲眼来看看魏小月是不是我想的那个，没想到吃了一嘴的苍蝇。尼玛的，实在忍不了了。阿离。看见阿离出现，我指了指不知死活还在恩赐我名分，恩赐我陪他到老，甚至恩赐我跟他合葬云云的秦燕，
不耐道：嘴堵了，头套上，给我打的他妈都不认得。阿离应了一声，立即掏出袖子里刚擦过鞋的帕子，堵住秦燕的嘴，把人拖走了。而我雄赳赳气昂昂地走进魏小月的屋里，拉了个凳子坐在她床边，挺有本事，这样也能活下来。她娇羞地笑了笑，多亏了燕哥哥。那你觉得你的燕哥哥还能保你几时？我紧紧抓住他的手臂，眼中满是寒意。他却丝毫不惧，你为难我，就永远别想嫁给燕哥哥。我闻言好笑地说，我为什么一定得嫁给他啊？你不想嫁吗？别骗我了，明明你那么喜欢他。那你说说，我哪里表现出喜欢秦燕了？搞笑，我自己喜不喜欢秦燕，我能不知道？至今为止，能让我动凡心的人还没出现了。小时候，只要我跟秦燕多说一句话，你就立即把秦燕拉走，还对我怒目相向。会不会是我就是不喜欢你，就是看不惯你接近我身边的人，就是见不得你高兴？他闻言不知想到什么，脸色变了又变。那每次秦燕被先生罚抄书籍的时候，你为什么总是抢着帮忙？因为我爹说，只要我帮他，就会给我买最爱的冰糖葫芦。小时候，我喜欢吃冰糖葫芦，就连牙齿都吃坏了。我爹就严格控制我吃冰糖葫芦的频率，因此那时候为了一根冰糖葫芦，我妥协了。那你为何见我与他好，就总是找我麻烦，甚至还诬陷我爹贪污、豢养男宠，害得我魏家满门被抄？他眼里带着恨意质问我。我想到什么笑了，你没问问你的燕哥哥，你爹到底有没有贪污，他有没有豢养男宠？我爹一向清正廉洁，他不可能贪污。他对我娘一往情深，我娘走后，他一直为我娘守身如玉，怎么可能豢养男宠？哼，你真觉得一个男人能单单为了一个女人守身如玉10几年吗？我好笑地看着他，手上越发用力。那些先不说，你们父女害死我姑姑，却是不争的事实。我要你为他偿命。2年前，我姑姑宁子元和离归家，本打算青灯古佛了此残生，谁知在寺庙遇到了魏长生，据说2人一见钟情，魏长生下山后就依约上门提亲了。祖母到底舍不得姑姑清苦半生，再加上魏长生为发妻守身10几年，也算重情重义之人，便答应了。姑姑再得良缘，满心欢喜地嫁了过去。她对魏长生掏心掏肺，对魏小月犹如亲生。她说她有夫有女，过得很幸福。可幸福的日子总是短暂的，只不过3个月，她就突然暴毙了。祖母为此一蹶不振，很快也撒手人寰了。我不能接受这个结果，于是报了官。秦燕是当时的大理寺卿，主理此案。我扮作小厮，跟在他身边一起调查。我要的是确确实实的真相，而不是官府给我的一个不明不白的交代。而最终的证据都指向魏小月。姑姑怀有身孕2个月，魏小月不想姑姑生下孩子，就给姑姑下了红花。姑姑本来年纪就大了，失去孩子更是一夜白头。后来我找到姑姑的贴身嬷嬷，循着线索，竟发现魏长生还囚禁了多名男孩。我们提审了魏长生，得知姑姑无意中发现此事，魏长生求他保密，可姑姑不肯，他还要放了他们。魏长生就起了杀心，给姑姑下了药。姑姑身子本就虚弱，很快就没了命。魏长生贪赃枉法，视人命如草芥，魏家满门皆被牵连。当时我还以为他们都死了，我自嘲地笑了。我怎么忘了，魏小月与秦燕也算是青梅竹马。秦燕虽然向来铁面无私，但是对魏小月一直很好。她想换掉一个死囚，那还不是分分钟的事情吗？我正想得咬牙切齿，手腕突然一疼，扭头看去，是秦燕身边的侍卫秦飞。我蹙眉，你不保护你的主子，在这里干什么？主子让我来护着魏姑娘。呵，她还真是爱得深沉。魏小月重重吐了口气，见有人护着，又有了底气。果然，燕哥哥更在意我。哈，难道不是你太废，所以才多照顾你吗？宁无双，你就是嫉妒我得到燕哥哥的爱，而你没有。哎，秦燕这种男人的爱那么廉价，谁稀罕啊？我看了看得意非常的魏小月，眼眸幽深，看来今日是不行了。秦飞身手好，阿离也不在，我根本不是他的对手。不过来日方长，我迟早能解决他。我揉揉手腕，边往外走边嘲讽道：
得到他爱的女人可不止你一个哦。你什么意思？莫非你觉得燕哥哥也爱你？他尖着嗓子问。我站在门口，扭头看他，这世上难道就只有我们2个女人吗？你的燕哥哥眼界可比你宽广呢。说完，我也不看他扭曲的脸，转身就走。走到门口，阿离刚好从隔壁的巷子出来，他拍着手，您放心，现在保管谁来也认不出他。我走过去，偷偷看了一眼，摇摇头，真惨。海王也不是谁都能做的，本来有侍卫秦飞在，好歹能与阿离周旋1、2，现在直接被阿离压着揍，他不惨谁惨？我心情愉悦地带着阿离回到宁家，绕过一院子的嫁妆，我踏进花厅，就看见爹娘愁云惨淡的样子。怎么了？唉声叹气的。娘一看见我，抱着我痛哭，我的儿怎么这么命苦啊？我爹脸色铁青，你说说怎么回事？我也没瞒着，一五一十说。我爹气急败坏道：什么？那个魏小月没死？秦霄竟然敢进屋藏娇！我娘怒吼。我看着爹笑了笑，这就是你选的好女婿。爹脸气得酱子，随后憋着气道：你嫌我眼光差，那你倒是给我找个好女婿啊！我摸了摸下巴，把脑子里所有的男人都调出来对比了一下，林烨怎么样？那怎么行？我娘跳起来反对。我爹死死盯着我看了好一会儿，你确定？我一拍大腿，就他了，保险。不行，闺女，你听娘的，怎么的，咱也不能找个那样的不是？娘，林烨多好，位高权重，长得也赏心悦目，关键是对我也好。人家那是把你当女儿养，你竟然想做他媳妇。我娘不同意。娘，他就比我大8岁，怎么就把我当女儿了？他8岁就能娶妻生子不成？就算他特殊，也不可能如此天赋异禀不是？你这死丫头，胡说什么呢？我爹却若有所思。行，这门婚事我没意见，但是林烨，你自己搞定。我志得意满地摸了一下鼻子，你们瞧好了吧？今晚我就给去拐了他做夫君。夜里，日理万机的林烨进屋后就被我偷袭了，只不过他也有些反常，竟然喝了酒，整个人醉醺醺的，但是却不妨碍他的警惕心。他反手控制住我，把我禁锢在怀里，脸埋在我颈窝。怎么，洞房花烛之夜，秦燕那小子满足不了你？难道他还不知我没嫁给秦燕？我眼里闪过一抹狡黠。是啊，要不都督来满足我如何？呵呵。他嗓音低沉的笑了，一点也没有太监的娘里娘气。双儿这是埋汰我呢，我一个无根之人如何满足你？骗人，明明就有。要不让我来检查检查。他立即抓住我作乱的手，不要胡来。我可不是胡来。我伸手勾着他，抬头吻上他的唇，低声说道：我要做你的妻子。他推开我，蹙眉：你是不是受了什么刺激？是啊，我发现这世上除了爹娘，你对我最好，嫁给谁都不如嫁给你好。林烨曾被我爹就回去过，那时候我特别喜欢黏着他，他对我也超乎寻常的好。我曾以为这个大哥哥会一直守着我长大，直到我8岁那年，他16岁，突然就成了东厂的长督。我问他为什么做太监，他说为了报仇。我这才知他一直背负着血海深仇，仇人位高权重，非一国之君不可除。不过经营10年，他早就手刃了仇人，但是他又多出很多仇人，都是想让他死的人。我想帮他，想站在他身边，可他总是担心会连累我，拒绝我的关心，拒绝我的靠近，却总是在我需要他的时候，适时的出现帮助我，照顾我。要说撇开婚约，我最想嫁给谁，第一个想到的就是他。至于太监什么的，我偶然见到过，知道他可不是真太监。看今日我爹的样子，恐怕是我爹暗中帮他，他才逃过宫里的净身。我看他听到我的豪言壮语，呆愣的模样，没忍住又亲了亲他，娶我呗。他推开我，揉了揉太阳穴，双儿，你别开玩笑了，现在你是有妇之妇。我撅撅嘴坐起身，你不知道吗？秦燕又逃婚了，这次还是为了外室和私生子。秦燕养外室，还有私生子。是啊，那女人还是本来死掉的魏小月。哼，我对付不了他们，我的林都督肯定能对付得了。魏家的谁被救了都行，可唯独魏长生和魏小月。
他们都是害死姑姑直接和间接的凶手，凭什么逍遥法外？总之，我和秦燕肯定是不可能了。我气鼓鼓地说，你不肯娶我，是不是嫌弃我2次被男人逃婚，还退过婚？当然不是，我从来都是自缢的，他哪里见过我这样，立即投降搂住我。行了，别装了，我娶你就是。真的？我高兴地问。你放心吧，先回家去，你在这里不合规矩。我闻言依依不舍地说，那你别忘了上门提亲啊。他到底不放心，亲自送我回家。我高兴得一蹦一跳地进了家门。也就3日，林业就上门提亲了。我娘沉着脸，我爹倒是还算和善。3媒6聘，我们顺利地成亲了，着实过上一段没羞没臊的日子。婚后，林业就带人封了魏小月的不庄，秦燕没办法，只能买了宅子安置。听说这段时间她一直在照顾魏小月的月子，还特地请了假。可这还没完，朝中不少大臣弹劾秦燕以权谋私，不把陛下放在眼里。秦业刚刚销甲上朝，就碰到这种事。他也不傻，一琢磨就知道怎么回事，特地拦住林业，林大哥，我知道你是为无双打抱不平，可无双总要嫁给我的，你把我的功名撸了，夫妻一体，吃亏的还不是无双吗？林业冷笑道，无双吃不吃亏，自有我费心，用不着你多管闲事。林大哥，可林业根本不理他，急步离开。我出门逛街也被他拦下，双，上次是紧急情况，下次我定亲自引你过门。你劝劝林大哥，不要再针对我了好不好？我笑了，伸手指了指脑袋，你眼瞎，没看见我成婚了？他表情呆滞了一瞬，随后高兴道，原来你上次已经进秦家门了。随后他抱歉道，对不起，我见你那么生气，以为你没同意呢，所以这么久没回去。你放心，我今晚就回去与你圆房。我像看傻子一样看着他，你当我跟你是一样的物种啊？大傻子，你什么意思？骂你蠢，没听出来啊？林业走过来揽住我，不知道秦大人当街拦住我夫人有何贵干？什么？你夫人？我点点头，对啊，我嫁给他了，以后祝你找个贤惠的，比如愿意接受你外面桃花朵朵的。那是什么？林业不解地问。我就解释了一下。这下不仅林业，就连路人都鄙夷地看着秦燕。秦燕也知道羞耻，脸通红。就在这时，土匪女债主来了，拿上钉耙就要揍他，骂他负心汉。2人在城里就玩起来猫捉老鼠的游戏。我看得津津有味，林业转过我的头，回家，夫君给你慢慢看。我去，这也吃醋。秦燕不仅窝藏死囚魏小月，还勾结山匪，证据确凿，被免去官职入狱。我听到消息的时候震惊了，会不会太狠了？我看着上了断头台的3人问林业，他说一个凶手，一个包庇凶手的帮手，还有一个杀人如麻、祸害百姓的土匪，你说他们无不无辜？也对，那女土匪也不是啥好人。我扮成小厮状站在林业边上，松弛地背着手，罪有应得，那行吧。海王玩脱了，就是这下场吧。我看看身边的林业，还是我的场督好。全文完。喜欢听故事的小伙伴们，请点赞、订阅我们的频道哦，每天都有新故事分享给你们，谢谢。